腾讯公司微博发布消息，指近期公司遭遇持续、密集以及非常规的恶意攻击。文章利用各种拼凑的信息和不实谣言，抹黑腾讯以及相关互联网产业，存在明显的黑公关操控迹象。腾讯已经就事件报警，多个涉案人员已经被警方刑事拘留，部分疑犯潜逃海外。